风天的倒霉瞬间。我操！哦呦，刚好拍到他扑街，后面那挂跑了！哎呦我操，翻车了！兄弟们，看看我家这块的蓝天和白云。哇，你！我靠！给大家看一下青岛的风有多大。救命啊，姐妹们！为什么我要在贴了假睫毛之后去做摩的呀？看不懂，没你看你是的光怪了。两个人把手机放大，真是没有办法，才口怕，我不敢出去了，太死人。哎呦，这下死了！哎呦，有人去跑了，我去，我加油车！不至于吧？天哪！哎呦！快来帮我帮我！哎，我操！你看那个姐姐，我操！啊，我要不要去救她？我操！千万不要在那椰子树底下，椰子树打到头哦，那个是特效的，主要我们是科普安全知识，那些都是假的，剧情安排的。这时候讲了，肯定说一个椰子掉脑袋不可能，主要是给大家科普安全的知识。大风天哦，记得一定要。